牵他的手的时候，就感觉他要是我女儿该多好，就是有这种感觉。今天是5月27号，是你的生日，所以我就叫你小童爸爸。小童爸爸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记得要好好睡觉，好好吃饭，不要喝酒。给你唱个生日歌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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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想你，我小童爸爸，我会想你。